带着小弟走红毯，蔡徐坤同组合走红毯，一出场就气势壮大。快拍照时，小弟走过了，蔡徐坤勾勾手指，都齐纷纷靠齐。要讲话时，蔡徐坤一伸手，话筒也是赶紧给他，这是被众星捧月啊！王俊凯、王源、易烊千玺走红毯，出场就成焦点，霸气的走姿、帅气的脸庞，三人同框太好磕。肖战、王一博出席红毯，出场肖战就大步流星，妥妥的大佬风范。王一博像极了小跟班，跟在后面。合照时两人相视一笑，画风太养眼。王耀庆和杨洋出席红毯，高傲的杨洋遇到大哥，画风全变，放下身段直接尬舞，哪还有啥偶像包袱？这是被大哥带偏的小弟。邓超和鹿晗出席红毯，两人同框直接炸场。邓超太兴奋，一直手舞足蹈，鹿晗也是很开心的吼了一嗓子，两人在一起简直是国宝。易烊千玺和井柏然出席红毯，出场千玺弟弟就紧跟井柏然后面。合拍时，井柏然摆手打招呼，千玺也是跟着，和这么乖的弟弟同框，简直羡煞众人。宋佳和李易峰出席活动，两人超有默契，起身时同时霸气起身，走路时李易峰更是玩起了假摔。宋佳宠溺的指责，霸气大姐和酷帅小弟真是甜度爆棚，谁看了不羡慕。